吉贝耍，东山吉贝耍，东山乡的东河社区啊，东河以前的河东在更早，本基湖、本基湖叫本基哦，那个平埔族的村落，搞我耍，吉贝耍，大公社还要念界，大公界。你看那个字要写世界的界，大公改哈，这是拜祖灵的地方呢。跟一般民间宗教神灵信仰不同，它是拜祖灵的地方啊。可以上有拜槟榔米酒，拜阿弥陀。农历9月4号晚上夜祭，到了5号有孝祭。5号农历9月5号下午2点到3点有孝海祭，孝顺的孝，海洋的海，孝海祭。那不是拜湖呢，是湖中有水，然后祖灵灵体要附着在水上，水中啊。你看，下午2点到3点拜孝海祭啊。